今天挖冬笋的人比较多啊，一片竹林里面至少都有6、7个了，看他们挖得很上瘾，很过瘾啊！我们也到这里来看一下有没有冬笋啊。看这片竹林呢，竹叶子还是特别浓密的啊，而且这个竹子呢还是很有生机的。大家在这里挖，那就证明这片竹林应该是有冬笋的啊。看一下这2颗竹子啊，那个叶子呢非常浓密。再看一下它的竹竿，像这颗呢就是更老，这颗应该是更绿一点啊。它的兜呢都是往这个方向啊，都是往这个方向看。应该来说，竹边应该是在这个位置啊。这边呢是一个峭壁，这个陡坡，看一下这里呢是一个坑，这个地方应该比较容易有。看这里，看这里就有须须，而且这个须须还比较长，也就是说不是大货，将来都是大货啊。我们现在把它挖出来，看一下。这窝里面呢比较容易积水，营养成分呢比较高一点，所以呢比较容易长笋。哇塞，这底下啊，看非常漂亮啊！哇，很大一颗。看一下这根竹子啊，竹兜的竹衣还没掉了啊，应该是2到4年左右的，理论上应该来说是2年左右的，因为它这个可能是林蚁比较多一点，所以比较黑一点啊。我们再仔细看一下周边，看一下它边，它的竹兜是往我这个方向啊，也就是在这个方向。结果呢，在这个地方看。就一个土包，应该是土包啊。我们等一下把它挖出来看一下是不是啊？那都已经有那个尖，也就是说已经把这个土弄成是一个三角形了啊，应该是个土包。哦，那在这里就看到了，这个就是笋尾啊，而且还是蛮长的这个笋尾。这个发型特别漂亮啊，特别有心，特别喜欢啊。所以这种竹子呢，如果是2年竹的话，一般呢很近它就会有。但我们看这个颜色，竹子的外观颜色呢，感觉上确实比较苍老，但是呢应该是2年竹。还不小，漂亮啊！
这个竹子非常大哦，而且叶子很浓密。这棵也是，哇塞，应该来说跟我们的大腿都一样粗啊，很粗了。应该来说是有种子。我们先把这里弄开来。看一下它的长相，哦，这里有一根竹辫。哎，看，这里就看到了啊，黄色的唏嘘，应该来说是大货啊。哎呦，这里还有一个，这里还有一个，哇塞！没想到哈，我还以为一个的，真爽啊！双胞胎。刚才老乡在这边过了，可能觉得这里太多这些杂物，他们就不愿意清，都没有挖到啊，都没看到。可以。漂亮，1斤多就有啊，非常饱满。我们看一下这个，应该是个鼓包啊。哇，差点一出它下去就烂掉了啊！看这里就看到了。老人家经常说的，挖冬笋呢，就像在床底下砍柴，什么意思呢？就不好砍啊，用的力太大了，它就会烂掉；用的太小了，又劈不开来啊。在床底下劈柴，这是我们本地的一个比喻形容啊。非常漂亮啊！这个大树头底下，看看这个是不是啊？哦，这个是没有裂纹的，应该不是。等下我们也可以试下，就是啊。哦，真的是哦。看，一出头就把它挖出来。原来它的笋尾在这边，我们看到鼓包是在这里。哇，老乡也在出货啊，咚咚响。
还是很可以啊。哦，过了完多久啊？嘛，几个要几个碟子？啊？几个碟子？估计年过了还不搞多。嘛，你搞多？他们。还是你搞多？嘛，很多老乡在一起挖笋啊。今天挖笋的人比较多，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收获啊，像这种还是很可以啊。好，准备回去了，下个视频见啊。